小子们，今天去小树林逛了一圈，结果你们猜怎么着？我居然捡到5个野生蛋。有谁认识这是什么动物的蛋吗？比鸟蛋大很多，比鸡蛋小很多，从来没见过，不知道是什么动物的蛋。先拿回家去研究一下。拿到家了，给大家仔细瞅瞅。灰黄色的，有认识的吗？咨询了一下专业人士，说让我先看看里面有没有孵化，用手机的手电筒照一下蛋，打开手电筒，把蛋的尾部对着闪光灯，我看了一下，里面就是蛋清和蛋黄，没有孵化的迹象。给你们看下，看得到吗？没有孵化迹象的话，可以尝试着孵一下。于是我马上买了个孵蛋器，等孵蛋器到了就可以孵蛋了。